锵锵三人行，今天这两位客人我觉得是属于剧场，索拉姐不是客人了哈。孟京辉导演当年在香港咱们做锵锵三人行，对对对，今天是黑老大的打本。哎，咱们我觉得一定得说说剧场，因为咱们俩刚看了索拉的这个音乐会。对对，哎，甭管他们怎么评论，我觉得真好啊。我给他发信息，我就说把我给震了，对，我没想到是这样的。实际上那天我看这个就是索拉的这整个这个那个音乐会啊，我就觉得他往那儿一站，一个黑点儿，黑点儿，然后在那黑点就那咔，哎呦，在那躁啊，哎呦，内心躁动啊，就感觉他这个人要爆炸，就一会儿就，但是没炸，反正一会儿从那个方面又要爆炸，但是又没炸，就有点悬，就是一直往前走，就有能量。有能量，有能量，这个是不是你们戏剧也讲究？其实我们戏剧也讲究能量，而且这个能量呢是可控的，就不是真炸了，那真炸了就洒狗血了。对，我觉得另外还有一个，我觉得你们有好多特别有意思，跟我们的那个，那个舞台演出啊，有一点一样的，就是有好多即兴的成分。对，即兴的成分，我觉得实际上呢是一种，就是艺术家的，或者说就这种表演者的这种自豪感。他能控制，他能玩儿，他觉得这不在话下。我前两天看了一个法国的一个喜剧大师毕佐的一个喜剧表演，他整个演出前一半他自己演这个演那个，然后后一半他就让观众出题，说哎，说你给我出一个题，然后他就出说雨，人观众给他出雨，然后他自己就在那儿哎表演下，用哑剧一句话没有表演下雨，然后表演完下雨以后，最后那拿那个伞打伞完了以后，自己把伞一倒过来，然后一倒过来就像船似的，又划走了啊，充满想象力，而且结构完整。我在想，他这个节目呀，肯定以前演过，但是不是这样的，就是那样的。这说明一个艺术家，他有两把刷子，有两把刷子，而且我觉得就往往是那种虚假繁荣泡沫过后啊，哎，一些啊，这个好像不是那么夸张效果的东西啊，慢慢你早晚得注意。说实在，主流没什么，这谁都可以有喜欢主流的这一方面。对，但是我现在觉得人呐、也可以有点个性，也可以有点个人选择。就好像说这个各种各样的表演，有很多，你比如说一个哑剧，哎，在舞台上呈现啊，包括说某种这个音乐，有交响乐，也有民乐，也有什么，也甚至有自己随便玩玩的这种。哎，我觉得如果是各都有他的观众啊，咱们这个整个全人类加起来就很有魅力，它就丰富了，它就丰富。主要是国内啊，现在对主流非主流这概念是模糊的。就比如说国内一评好莱坞大片或者什么，就是好莱坞的主流，比如说从音乐或者从我说音乐讲，在美国的好多流行歌星的功夫真的挺棒的。流行歌星啊、有功夫，他是因为呢他真跳真唱。在美国流行歌星也不是真的是全靠装出来的，就是说你不能假唱，有点实力啊，你必须得有实力，你真的上去以后上去就唱，上去就跳，你必须得有好多好多东西，不是说他不能唱不能跳，完全就是长得好看那么弄出来的。还有一个，他有美学的东西，就是说每一个，比如说每一个歌星他代表那个时代的一种时尚，他是美学的时尚代表。所以呢你看的东西呢你确实有欣赏感，比如说包括我不做那样的音乐，我看着他们我觉得挺好看的，就是马当娜有他的东西，比如他在他那个时代出现了他那样的反叛，虽然他太红了大家就骂他什么的，说的是假的，但其实你看虽然他嗓子不太好，他真玩命的在那跳，真玩命唱，然后就算他是有包装，但是他有意识形态的东西，比如说对宗教的疑问，或者对女权主义的，对这种他又发狠的东西，所以我就说港台歌星学马当娜就学了一戴胸罩，把胸罩戴完了你就戴，那没用了，晚了。他戴胸罩，他穿着胸罩上台的时候没人敢这么干，而他穿的是那种性虐待的衣服，他就代表了一种东西，他说的是反话，说的什么，比如说说我是一个物质主义什么的，他说的很多东西都是反话，是当时对那个时代的一种反叛，其实是一种很厉害的东西。但是你说这事儿是不是也有一种文以载道的一种思路习惯呢？你好比你像港台歌星，一部分港台歌星了，你看他们的演唱会，我觉得他也是目的明确的，我娱乐大众嘛，还聊什么呢？但是我觉得就行了嘛，你们来就像去迪斯尼，我给你提供一娱乐，你们不高兴吗？
对呀、啊，我第一次去迪士尼，我到那儿以后，我就在日本迪士尼，我就觉得，哎呦，这繁荣，哎呦，这没真一点意思都没有。但第二次后来我去香港的迪士尼，我就开始慢慢的变得可以欣赏它了。所以我觉得娱乐，我觉得当然可以了，我也挺喜欢娱乐的。但是娱乐就很多，对对，我那个对，我就娱乐，而且我娱乐别人，我也得娱乐自己。就我觉得只要先把自己娱乐了。然后别人就能娱乐，你自己在那儿假模惺惺的，然后就不行了。哎、就是对娱乐精神，我觉得首先得娱乐自己。对，然后自己觉得特别好。还有一个就是不要，就是说，它是有真东西。比如说，为什么我就老说，就是说，哪怕好莱坞东西，是已经成立的东西，是一个特别主流、离我们特别遥远的东西，但是。我能看出来里头它还是有真东西，它真玩命的东西。这个是我们一谈主流的话，为什么在国内一谈主流，那主流都不玩命，全纯粹包装，那叫主流。对，你真的玩命的话，在这儿就不成立了。只要是一玩命东西，马上就是非主流。你还别说，这是一个区别。我看有些好莱坞大片啊，我能痛哭流涕啊。是啊，这说明它总有点真的，它触动了你。但是为什么看咱们的一些大片啊？我那就真是看花世界，稀里哗啦，哗里哗啦，完了或者乐乐就没事了。我觉得可能还得再都得就是艺术工作者、艺术家，我觉得还得玩点狠的，来个痛快。哎，对，痛快的。哎，这还真是。其实戏剧这舞台，其实到头来是最真实的、最古老的人和人之间的关系。最古老的人和人之间的关系。最古老的人和人之间的关系。比如我要表演，我生气了。我生气了，然后我也演，那么我高兴了，我演啊，就像我觉得那，哎呦啊，哎，我觉得就唱起来了。他是有真实的那种古老的人的本质的冲动。哎，这事儿值得聊聊，因为我现在发现，其实好像现在去剧场的人呢，在增多。哎，咱们广告之后可以聊聊这个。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孟导演，你个人怎么就那么对剧场上瘾呢？这里边又过的个什么瘾呢？哎，其实剧场真的特别过瘾。我呀，上大学的时候，我学的是中文系。我中文系的时候呢，然后有一天呢，有一个老师就跟我说你当团支部书记吧。我当时我脸就红了，然后呢，我跟别人说话呢，我也不敢，就是我一说话就脸红。我尤其是见着漂亮女孩，我这脸就红的，就不根本没法，就跟没法交流。这说明在掩饰自己内心强烈的欲望。那也有可能，但是就是在当时，我就觉得跟别人交流有困难。但是呢，后来以后我们学校有一个小的那么一个话剧团。我就参加，一参加这话剧团，我发现这个演戏的时候跟别人说话的时候，他那个有一种我心里某种东西钻出来，然后我就开始热爱这个观演关系啊，舞台啊，灯光一打，然后那个演员或者有一点点流一点点汗，哎呦，那个感觉就很兴奋。然后慢慢我就觉得这个舞台上的那个就是被拿出来愣展示人类情感，就是本来这些人类情感是隐藏的或者可以隐藏的，但是给拿出来展示，那么这个情感就变得很珍贵。有的时候是扮演出来的，有的时候必须真实流露，有的时候是混杂在一起，你也分不清楚，一真一假，一幻一真，哎呦，你就觉得，哎呦，这来劲。所以舞台这种东西有一种过瘾的东西。从我个人这来讲，我这地方我就觉得它处于一个真假之间，好玩，是好玩。我有时候能领会一点，就是这个剧场啊，它是真人对真人呐，真的能有气场，真的有气场。因为我们也在剧场主持节目嘛，我能非常生理的感觉到，刚开始的时候，他呀，刚开始的时候，一般观众还是一个对你取得信任的过程，我能鲜明的感觉到，是不是目光有物理的能量，往后推。有要没有经验的主持人呢，就不自觉的，当你说完这段话之后，你已经后退了5步，就好像有一种这个。但是呢，当慢慢进行下去了。然后呢，哎呀，那个感觉啊挺美好，你知道吗？觉得好像一体了，就是观众跟你啊一体了，
甚至呢就是你说的真假之间，嗯，他这个心里呢还内心还有一半想着下边的词儿啊，下边进行什么，但是还有一半脑子啊是跟观众搭在一块儿的，那么一种真假之间，然后你就觉得你说一句话哗他们就乐了，对吧，或者你说一句话灯就冷场了没反应，然后你那个心呢反正当时心里好像是高度集中，完全想不到别的事情，完全是在这个气场里头，挺神秘的，我觉得这个你是不是当时唱也有这感触。我让我想到什么呀，就是说一个搞舞台的人你要经历的他跟搞电影搞那个不一样，就是电影呢你成功不成功是在你的片子被导演包装以后发行了以后，它跟你本身没关系，对你人性没有锻炼，反正对这演员也没有人性的一种东西，没有一种对人性的理解吧，和对自我的理解。舞台拍电影没有人性吗？拍电影不是这个锻炼，这个电影这个镜头在这儿你就是跟这个镜头有关系，你就是演这镜头，你跟别人没关系。对，然后出来以后这片子是导演的，导演得剪，你当时你演半天的导演剪这剪那，出来以后你都不认识你自己了，你是谁啊？但是导演说这好都卖出去了，你以为你他呢，你跟他没什么，你就跟这镜头有关系本身。对，这片子都跟你没什么关系，剪完了以后那是导演的事儿，出去了。然后呢舞台演员他跟这戏是有关系的，真是他自己，他是他自己的，哪怕这是导演编的剧本人写的，但是他自己在里头，因为俩小时每一个字儿是你的，音乐会每一个音你要蹦出来，哪怕这东西不是你写的，每一个音是你演的，你本身跟他有一种关系，尤其现代音乐他音乐家必须跟这个音乐有关系，然后跟观众有关系，于是乎你就有两种锻炼，一种是观众特喜欢你说你特牛逼特高兴，还有一个当你是小众没观众的时候、你怎么还你得忍受这个、还有当众情况吗、还有这种情况吗、底下没人、有过这样的情况吗、我们现在当然是很多人、但是也有你曾经有过，最早以前的时候我们当时做那个在研究生毕业的时候做等待戈多，那没有多少人，而且呢我当时做了一个戏，一个荒诞派的戏叫升降机，然后我就预知到估计啊我这个戏观众啊看不太懂，然后我就说我跟那个当时是胡军还有那个韩青两个人主演、然后我说咱们不谢幕，反正观众鼓掌也很勉强，何必呢，就别谢这幕了，就走了，然后最后就完了，完了以后呢然后灯就亮了，观众哎这还余韵犹存，然后结果那天就是完了以后演完了，观众有几个人完了，但是看了看哎也不知道怎么回事，然后我就让那个音响师把音乐推起来，啊音乐推起来，完观众哦知道完了，那个时候也得忍受一种孤独，因为观众没完全理解。哎，你倒说这个观众，我还得有问题呢。一般啊，不去剧场的，他有时候会有一种想法，觉得去剧场看的那大多都是我看不太懂的东西，你会有这么一种想法，包括音乐会、什么话剧，好像看着费脑子。有些人会，他会有这种感觉。其实我觉得其实，在剧场里边挺来劲的。为什么呢？我一般来去剧场吧，我都愿意提前30分钟到。为什么呢？你到剧场，你要迟到30分钟还演吗？不是，你就是如果你我看别人的戏啊，对对对。然后你进去以后，你会发现哦，所有穿着不一样的人，然后呢，你能看那个灯光，大家在交谈，在进行一个交流。然后那个剧场的那个灯光是什么样的？然后那个顶棚是什么样的？完了，我再看看那个灯什么样，这样不同的灯，你就觉得它是另一个不同的空间。然后你开始进入一个，就是电影是闭上眼睛，然后等于银幕一打亮，你等于是开始，你等于在睡觉。我觉得像电影更催眠。但是戏剧是你等于是不用闭这个眼睛，但是就是你不闭眼睛依然在做梦，这么一个场所，一幻一真，这些人都是真的，但是他演的是假的。还有我想可能戏剧还有一个这个，就是说当一个城市人承认这个戏剧跟他有关系，他就会都来了。为什么比如说
我们在很长时间一段时间大家不爱去看戏，比如说你就觉得大部分戏跟你没什么关系。我记得我看老舍的东西我就会特别想去看，然后呢我就觉得老舍的东西就跟我们有关系，有关系，这种语言我特想学啊，这种感觉太美了，就是哪怕他说的是上一个世纪的事儿也是特别好。然后呢像两只狗的意见也是这种感觉，你觉得他跟你有关系，这语言就这么出来了。哎呀，这而且呢这真的就是这个北京的这种语言，而且北京的感情不管是喜还是悲，其实你感觉，我想比如说纽约这城市它就是靠这种大的小的各种东西，它觉得咱们现在老学人家百老汇，那百老汇是跟纽约的生活有关系的一种东西，他说的是纽约人的生活啊，或者说是欧洲的一种生活方式转移到百老汇，它跟北京没什么关系。所以当北京如果充斥百老汇，你看着吧，他就感觉就是有点假，他就你就会觉得啊，大家就是觉得哎呦，百老汇是这样子的呀，就这种感觉是吧？假洋鬼子，你要感觉是这种感觉是吧？但是如果北京充斥的是这样的戏，像汪精辉这样的戏，你就感觉这个城市是真的。这个就是说，如果这个城市如果是个殖民化的城市，可能就充斥的都是百老汇啊，或者翻译过来的东西啊，大家都觉得洋范儿，玩洋范儿，去看看洋范儿，小雨是这样下来的啊。其实我觉得你说这个，我觉得还真挺有意思的。为什么？因为以往啊，我们在比如在十年前我们做的戏啊，都是那种我们所谓的那种荒诞派的东西，或者超现实主义的，一个无政府主义者的一个死亡，或者是从国外弄过来。像无政府主义外死亡呢，说的是意大利警察的事儿，但实际上又跟中国的好多事情有关。那么以前我们做戏剧，实际上更多的是拿别人的这个酒瓶装自己的酒，现在我觉得有一个好处，现在直接自己的酒瓶自己的酒了啊！我觉得你说的这个就是自己这个城市跟自己有关的东西，当这个就是我们自己原创的东西，有的时候也不一定特别好，但是只要它跟你有关，对，那么是你自己这地方长出来的花儿，完了长出来的叶儿，然后这个东西哎，有意思。它剧场嘛，肯定在地上，所以它得接着这个本地的地气，接地气，而且这个就是一个城市，北京这个城市的一个标志。所以人家现在也说嘛，说是什么什么建设精神文明啊什么的，是不是剧场、博物馆，还有一个什么图书馆？图书馆啊，反正这三大馆是音乐厅，这都是文化标志，是吧？咱们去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再有一个就是我们进了剧场啊，还有一个是怎么反应的问题。我发现你看听他的音乐会经常会这样，哎，完了吗？完了，哗一鼓掌，哦，还没完呢，这个不知道什么时候完，不知道什么时候鼓掌，不知道什么时候喝彩，不知甚至不知道怎么献花等等。他好像他这是说随便呢，还是说是有一套剧场的这种礼仪或者游戏规则的？我只能说，我说音乐会吧，比如说像那个音乐会，古典音乐会，西方的古典音乐会，乐章之前乐章之间是不能拍手的，这是以前的规矩。但是中国人特怕这个，就好像象征着你是不是有文化，你在乐章之间拍手不拍手，谁要一拍手旁边人瞪说这什么土鳖，好像还拍手还没完呢、啊、其实就是象征着好像他有文化。但其实呢，我记得我在英国的时候，就是去那个早期那个古典音乐会的时候，那指挥就跟观众说，你们想拍手就拍手，我们完全要打破古典音乐的这种章格式。所以他们欧洲人都在打破这个就是古典音乐会的格式，尤其欧洲人特别要打破他们自己这个传统，就是因为他们想把这气氛活跃起来。刚才就说的就是说和观众的有一个互动吧，所以他们在演奏古典音乐的也希望跟观众有一种互动，他不觉得这个互动是庸俗的，所以他希望就是说没关系，第一乐章演完了，你们想鼓掌鼓掌，我鼓励你们鼓掌，然后我们演第二乐章，没事儿，不用去遵循这个所谓古典音乐这个规矩，说非得整个交响乐全演完了，因为中间不鼓掌的时候感觉特尴尬。那我还听过，要是孩子哭了呢？孩子哭了不行，打手机最好别。现在说北京好多剧场啊，你也不用有这规定，手机就屏蔽了。对对对对，根本就没有。但是还是有交头接耳聊天的。嗯，是。哎呦，我听过，你说我这碰见过一回，就是老子在背后说话呀。哎呦，那个叫一个叫没有修养啊，没有修养。但是我提个意见，我说你不要说话。他在背后点着我后脑勺骂了我半个小时，真的，我也不敢回头，你知道吗？这什么什么什么，我这管得着我吗？你管得着？哎呦，我说这可真够呛。对对对，
我们以前在那个拍一个戏叫《盗版浮士德》，然后那个时候手机正在流行的非常旺盛的时候，嗯，然后我就扮演了一个演员，嗯，完了一开始，然后大家都在那儿，完了我自己，完了有我让下边人给我打个电话，喂，完了我喂喂，哦，我在演戏呢，对不起对不起，就在我在演出，然后我一关上，然后这些演员然后把我打了一顿。哦，假装打了我一顿，完了以后这种招，哎，打出去，完了观众就鼓掌。哦，原来是这样的，谁要那个什么给打出去，也是一种教育。但那个时候，但现在不用了，大家都知道。像这种规矩，我觉着都是简单的。互动，我像我们这种戏剧互动的东西其实挺多的。哎，对啊，要跟观众啊，搁在有时候还要从观众那儿讨点小钱呀，还有各种各样的，因为狗嘛，它在自己卖艺，其实有的时候我觉得就是跟观众多更多的互动，我觉得是真的非常需要的。刚才我想起来一个，就是那个莎士比亚的戏剧，莎士比亚戏剧呢其实在那个时候一样都有互动。对，他每个莎士比亚戏剧永远有两个小丑，他第一会介绍剧情，哎，后来怎么怎么了，两个人挺俗的人在那说，完了插科打诨，互相踢踢屁股，嗯，然后说完了以后呢，他们就会一般来讲在当时的时候走到观众席前，完了以后跟观众聊两句，然后接着走，观众就觉得很那个很舒服，在那种大悲剧大喜剧大爱情之下，然后他有很多互动的东西，但是整个的悲剧喜剧还在整体的往前行进的，他这种互动的东西我觉得是挺舒服挺好玩的。你会觉得中国的观众比较害羞吗？是不大有，是能够配合。我有时候看别的戏的时候我也会觉得会破坏了人家艺术家的一些整体的这种布局，其实无所谓。你像他就在台上唱就呼应哈，哎哎哎哎，这一下，这观众就实际上示意观众做反应。但是你看，我就发现，就中国人呢，我就有障碍，就觉得有点不好意思，还是什么着，跟着艺术家一起。